这种东西你不新鲜它就不脆了嘛。嗯，哦，那个猫。对，哦天哪，我周末一般都会早上很早就起床，就把早餐和午餐都准备好放在桌子上。嗯，我大儿子就会把那些东西都吃了，作为他那一天的食物。可是我小儿子经常是他看到他就不想吃，他就会去点麦当劳。我们家点外卖可能一个月都要差不多2000块。他16岁，每个月在那个 Grab 上面点2000块的外卖。我 OK 啊，我在吃的方面，他们愿意吃什么，我其实都 OK 的，所以才长那么大高个呀。他想吃什么就点什么了。我老大1.83米。16岁1.83米。对，我小儿子12岁1.75米，现在已经快1.77米了。我每天做饭是很复杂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他们两个的喜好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我每次做的菜都是分他们的喜好做不同的东西的，两个人分开吃的。就比方说一个要吃饺子，一个要吃面。所以你做的是有水准的。是，我觉得比外面卖好吃。